那现垒球运动发展，在过去由副议长潘一全担任主委以来，年年进步。尤其副议长相当重视基层垒球选手的培养，也让埔里镇成为全国垒球发展的重镇。垒球哈，在咱南省啊，咱南投县啊，咱埔里也是讲是垒球的重镇哈。啊，今年今日哈，由咱郑会长来哈，来接任咱的主委哈。啊，相信讲一转哈，在这十六年来担任咱南投县垒球协会。注意个七摆吼，啊，买镇定吼，咱全国吼，伫咱保利垒球一个地位吼。行政主委表示，垒球运动的发展及推广，会秉持前主委副议长的坚持，由基层体育教育着手，给予各校足够资源，厚植体育的实力。一个学校运作球队，它除了经费，还有设备，再来经费最主要的部分是比赛。他们有出国比赛，还有参加所谓的联赛啦，县里面的比赛，全国的比赛。这个比赛当然经费都是学校他们自己会学校有经费，我们委员会这边是就是说在学校的经费不足的地方，我们会给他应该讲全力的赞助他。副议长也勉励新任主委要再接再厉，维持委员会的传统，再创佳绩。啊，咱郑会长会使讲对咱垒球吼，虽然吼短短参与吼无几年的，但是伊的热心吼，啊，伊的付出吼，大家上有目共睹吼。啊，今日吼真恭喜呢，伊会当来接任咱南投县垒球委员会主委吼。啊，相信吼在未来日子，咱的地主的接任之下吼，咱的垒球吼会个更加的吼发扬光大。交接活动圆满顺利，也代表南投县地方人士重视体育教育的决心，也希望县市政府等主管机关要重视，给予委员会更多的支持，让委员会能够成为各校体育发展的坚强后盾。民意新闻曾伟翔、洪一伦、埔里采访报道。